钩完最后2针锁针，也就是第4个角，穿入记号扣位置引拔。这里为了引拔的洞眼比较小，我们调2根线引拔。先挑起记号扣左侧的这根线，再穿入记号扣的洞眼。2根线像这样交叉，然后钩1针引拔针。第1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2圈，针法有锁针、短针、中长针、长针、长针的正拉针和引拔针。先立3针锁针做起立针，在第3针上做好标记。这3针算作1针长针，然后穿入右侧的锁针洞眼，钩1针长针。这里将引拔针位置调整到边角处，这样花片比较美观。往下开始钩第1个边，挑起第1圈的起立针，钩织1个长针正拉针，绕线，将起立针整个挑起，然后正常钩长针。注意钩长针正拉针时要松一些，否则花片边缘会不平整。接着挑相邻针目，钩1针长针，再挑起这个长针，钩织1个长针正拉针，相当于这里加了1针。完成后穿入相邻针目，钩1针长针，后面1个长针正拉针，往下到了锁针洞眼，穿入大洞钩2针中长针，先绕线，穿入大洞，将线钩出。这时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1针中长针就完成了。我再演示一次中长针的钩法，绕线，穿入同一个洞眼，将线钩出，再绕线一次穿过，接着跳过引拔针位置，穿入后面1个锁针洞眼，钩2针短针，3个短针的位置分别挑针目一一对应钩短针。相邻的锁针洞眼，钩织2针短针。继续跳过引拔位置，
在下一个洞眼钩2针中长针，往下到了长针位置，挑起整个长针，钩织一个长针正拉针。相邻针目钩1针长针，接着挑起整个长针及针目，钩一个长针正拉针，一针长针。同样，这里加了1针，后面一个长针正拉针，一个边就完成了。以这个短针为中心，两边针法正好对应，分别钩了3个长针正拉针，2个长针，其中1针长针在靠里侧的长针上钩织。这里两边针法顺序正好相反，接着2个中长针，3个短针，往下到了脚的位置，穿入大洞，钩2个长针，1、2，接着2针锁针，同一个洞眼再钩2针长针，脚的部分就钩好了。后面钩第2个边，针法与第1个边相同，我就不重复说明了。脚的位置在大洞里面钩4针长针，中间2针锁针间隔。按照这样的方法把剩下的边和脚钩完。钩完最后一个长针正拉针，往下穿入锁针大洞，钩2针长针，2针锁针，补齐了最后一个角，然后在7号扣位置调2根线引拔。第2圈就完成了，往下钩第3圈，这一圈都是一一对应钩短针，先立1针锁针做起立针，然后穿入右侧大洞，钩1针短针，做好标记。
同样，这里将引拔针调整到了边角处，往后每一圈都将收针位置调整到边角，后面我就不详细说明了。接着穿入上一圈的起立针动眼，也就是引拔穿入的同一个动眼，钩一针短针，往下分别挑起针目，不加不减钩短针，到了脚的锁针位置，穿入大洞钩一针短针，2针锁针，同一个动眼再钩一针短针，后面继续不加不减钩短针，注意钩完锁针动眼，挑相邻针目，钩短针，这里不要漏了。这一圈的编织规律是：边的位置一对应钩短针，脚的位置穿入锁针动眼，钩2针短针，中间2针锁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把这一圈钩完。到了开始的动眼，在这里钩一针短针，2针锁针，补齐最后一个角，然后在交扣位置引拔。这里引拔针要拉紧，不然后面会多针。第3圈就完成了，接下来钩第4圈，针法有短针、长针的正拉针和引拔针。先立一针锁针做起立针，然后穿入右侧大洞，钩一针短针，做好标记。接着钩第1个边，挑相邻短针针目，钩2针短针，往下挑起第2圈的正拉针，钩一个长针正拉针，跳过相邻针目，后面一针短针，挑起下方的正拉针，钩一个长针正拉针，注意不要挑到正拉针旁边一针上，继续跳过相邻针目，钩一针短针，一个长针正拉针，可以发现，这里隔一针短针钩了一个长针正拉针，相应跳过一个短针针目。往下跳过一个针目，后面不加不减钩13针短针。
完成后，按照一针长针正拉针、一针短针的规律，钩3个正拉针，3针短针，短针之间空格1个针目。这一排首尾分别钩了2针短针，3次正拉针和3针短针。其中首尾处的短针与正拉针部分均空格1个针目。正拉针的首尾间隔13针短针。后面到了脚的锁针位置，穿入大洞钩1针短针，2针锁针，同一个洞眼再钩1针短针。完成了脚的部分，接着钩第2个边，方法与之前一样，我就不重复说明了。遇到脚的锁针洞眼，钩织2针短针，中间2针锁针。往下按照这样的方法把剩下的边和脚钩完。到了最后一个角，穿入洞眼，钩1针短针，2针锁针，补齐这个角，然后在鞘扣位置引拔，拉紧，第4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5圈，针法有锁针、中长针、长针的正拉针和引拔针。先立2针锁针做起立针，在第2针上做好标记。这一针算作1针中长针，然后穿入右侧大洞，钩1针中长针，接着钩第1个边，穿入相邻的短针针目，分别钩2针中长针。往下跳过1个针目，挑起下方的整个正拉针，钩1个长针正拉针，再穿入这个正拉针的针目，也就是正后方这个辫子，钩1针中长针。
这里相当于在一个正拉针上钩了2针，往下跳过相邻针目，分别挑整个正拉针及对应针目，钩一个长针正拉针和1针中长针，钩2次。挑正拉针的针目及整个正拉针，钩织1针中长针，1个长针正拉针。这里首尾分别钩了2个中长针，3次正拉针和中长针，同样首尾处空格1个针目，2个正拉针部分针法顺序正好相反。往下到了脚的锁针洞眼，穿入大洞，钩2针中长针，2针锁针，同一个洞眼再钩2针中长针，完成了第1个角，后面继续挑相邻针目，钩织第2个边。注意这里不要漏针，方法与第1个边相同，我就不重复说明了。往后遇到脚的锁针位置，在同一个洞眼钩织4针中长针，中间2针锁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把剩下的边和角钩完。钩完最后1个边，穿入大洞，钩2针中长针，2针锁针，补齐这个角，最后穿入鞘扣位置，挑2根线引拔。第5圈就完成了，往下钩第6圈，针法与上一圈相同，只是两端正拉针之间的间隔由13针变成了15针，首尾处的中长针由2针变成了3针。先立2针锁针做起立针，在第2针上做好标记。
同样，这2针算作1针中长针，然后穿入右侧大洞，钩1针中长针。往下钩第1个边，穿入引拔针的同一个洞眼，钩1针中长针。后面挑针目分别钩2针。